希望你们在家里要好好照顾自己啊，要常常用肥皂洗手啊，有去洗手啊，然后呢不要乱跑了哈、啊、如果没有重要事情就在家里看看电视啊，和家人一起聊天啊哈、啊、吃饭啊就是很好了啊。好，那今天呢我们阅读在马太福音第六章第九节，耶稣告诉的门徒怎么样祷告，所以你们祷告要这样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就低头祷告，亲爱的天父，谢谢你今天的话语，求你圣灵与我们同在，帮助我们，让我们明白主，你是爱我们的神，你永远不离弃我们。我们奉耶稣的名献上感恩，阿门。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要看看啊、耶稣很爱我们，他来到了世间33年啊。他3年的时间传福音，带领12个门徒啊亲近他，然后呢他的目的呢，那就是呢让人类呢可以明白他的旨意，可以明白他的教导啊，不是他的直写，而是他的话语，因为他的话语呢是活泼的，是有力量的啊。好，我们今天呢要来明白他告诉我们，我们祷告的时候要这样的讲啊。然后呢想告诉你们一个故事哈。有一个人哈问一位牧师，他说：牧师啊，若是人无法解决的问题，神会有解决的方法吗？啊，然后这个牧师说：弟兄啊，在你的周围的人中，你看过脸啊长得跟你一模一样的人吗？大概是70亿的人口在这个世界上，脸都长得不一样。以前的人啊，都长得不一样，将来要出生的人呢，也会长得不一样。神既然能在两个手掌大的脸上造出不同的面貌，想想他的解决方法是何其的广大呢？人解决一个问题的方法不过几种，在神却有无限的解决的方法。你看这个是讲得很有理由，很有道理。你看一个新冠肺炎的这个疫情来到了这个世界，要找那个药方找了好几个月，快一年了、都还找不到。你看人啊是这么无限的，我们人是有限的，神是无限的，我们的人是很软弱很渺小的。所以成为一个基督徒，成为一个人类，我们要活在神的旨意，只要我们活在神的旨意呢，就一定会有道路。若神要成就他的旨意，任何神迹都能发生。所以只要知道神的意涵旨意，就能刚强壮胆的祷告祈求，相信挑战不可能的事。很多人都是因为没有活在神的计划里，很多人没有活在神的旨意里，所以就他的生命就一团糟。摩西呢怎能拥有不会恐惧而刚强壮胆的信心呢？因为他清楚知道带领以色列百姓出埃及进入流奶以蜜之迦南地呢是神的旨意。圣经说：我要打发你去见法老，使你可以将我的百姓以色列人从埃及领出来。在出埃及记第3:17这么说：我也说要将你们从埃及的困苦中领出来，到流奶以蜜之地。摩西非常的清楚地知道带领以色列的百姓出埃及来到迦南地是神的旨意，他明白只要是神的旨意就有道路，对不对？你的人生也是这样子，这是神的旨意一定会有道路。因此呢，即使他们来到了红海边走投无路，所有的以色列百姓都因着挫折和绝望而抱怨，但摩西知道一定会有道路，只要确定神的旨意是要带领以色列百姓出埃及进入迦南地，就算呢红海挡着去路，埃及法老的军队啊在后面追，仍能确信神有解决之道。所以你的生命还不是一样吗？当你活在神的旨意之中，一定会。
耶稣没有告诉我们，当我们相信他的，哦，一看上天空，每一天都是天空充满着蓝色的，就换句话说就是没事情的，一定会有的。我们看看哈，摩西呢，带领这个以色列人出埃及啊，他也明白。摩西对百姓说：“不要惧怕，只管站着，看耶和华今天向你们所要施行的救恩，因为你们今天所看见的埃及人，必永远不再看见了。耶和华必为你们战争，你们只管静默，不要作声。”你看，以色列人抱怨，以色列人要骂摩西，咒诅他啊，责备他，你带我们出来干嘛的？你看我们快死了。但是呢，摩西没有骂回他们，摩西鼓励他们说：“不要害怕，我们人生何其不是一样吗？有时候我们遇见了很多的问题，我们害怕恐惧，我们要放弃了，我们说我们不要信主了，不要，我们要相信主耶稣，他一定会为我们开一条路的啊！”然后你看这个，还没有到迦南地的时候，他们也发生了什么？要喝水没有水喝，或是遇到了苦水，神仍然有办法。因此摩西不灰心，因此知道只要是神的旨意就会有道路，他仍然凭着信心祷告啊，这是神的圣灵向他只是一根树枝，摩西就把它采下来丢在水里，结果水变成甜水。你看，可见只要是神的旨意一定有道路。在旷野的旅程中，即使有苦难和障碍，却仍然有道路，因为耶稣陪伴着我们。只要我们的生命是神的旨意的话，一定会有道路。在申命记第一章二十九节说：“我就对你们说，不要惊恐，也不要怕他们。在你们前面行的耶和华你们的神，必为你们战争，正如他在埃及和旷野在你们眼前所行的一样。你们在旷野所行的道路上，也曾见过耶和华你们的神抚养你们，如同人抚养儿子一般，只等你们来到这地方。只要是神的旨意，我们无论经过任何的旷野，任何的阻碍，任何的压力，主耶稣都与我们同在。不管神背着我们布水和抱着我们经过旷野，他一定会开一条路给我们走出来，让我们战胜我们的问题，我们的苦楚，我们的难题，他会擦干我们的眼泪，他会改变我们的性格，他会带我们战胜我们一切肉体的私欲。哈利路亚！好，我们请低头祷告。亲爱的阿爸父，谢谢你今天的话语，让我们明白主，我们有什么事情祷告，只要是你的旨意，一定会有条路的。求你祝福我们的弟兄姊妹，也祝福你的仆人，让我们大家讲到的、听到的，都蒙祝福，都蒙神的圣灵改变我们。主啊，我们再次为我们的国家祷告，我们的领袖，我们的医生、服侍们，在前线的与他们同在，祝福他们。我们也为我们的教会的弟兄姊妹祷告，主啊，求你的圣灵陪伴着他们，带领他们，远离他们，得到一些疾病。主耶稣，你已经赐给我们生命、喜乐的生命，没有疾病的生命。看你手所造万物的奇妙，惊叹你作为何等的丰富荣耀，何等荣耀！无限的智慧、权柄和能力，超越了一切，何等的高深奇妙，何等奇妙！